没来了啦，你妹妹想人家呢。哎，那个素素啊，我生病在床的时候听说你和我相公公走得很近啊，你是不是看上他了呀？人家是很优秀，可是我是帮助夫人哦，你要记住哦。哎呦，现实有男朋友，游戏里更要洁身自好。相公公人家要跳山山啊，不要不要，人家一定要跳山山。出气，医生说我情绪不能波动的，他妈的我情绪波动了，波动了呀！你骂人家有病，嘤，人家身体不好，你是不是要跟人家死？人家刚出院半年，你好毒，你好恶毒！相公公，他要人家死，要人家死啊！速速找我死啊！速速敢抢相公公，他不是人呐！我做。也不会忘记你们啊，我都要死了，不怕你们。哎呦，看来人家有点呼吸困难了，现在人家感觉好多了，人家要相公公陪相公公打完。相公公不要哄人家的妹妹，人家要陪相公公打战场场啊，人家要给你充满爱意的奶。山啊山啊，小扇子给夫君加奶，守人家的奶就是人家的人哦。讨厌，不要追人家满身撸叫啊！小白白，你陪人家去打战战了吗？人家不会跳山山嘛？你说谁欠礼送了？你怎么能这么污蔑人家？相公公，人家胸口疼，人家感觉要昏过去了，人家爹爹妈妈都出去了，你快来快来，救我呀！相公公，你要相信人家，人家情绪波动了，不能呼吸了，好难过呀，不能呼吸了，你没有好下场。